主啊，我们的心转向你，谢谢你晚上召聚我们。主啊，谢谢你给我们这样一个甜美的晚上。主啊，世人在那里消遣，世人在那里娱乐。主啊，但是你却召聚我们，我们能够到你的面前来，和弟兄姊妹和福音朋友一同来享受你的爱。主耶稣，把晚上的时间仰望你。主啊，真的是不是我们人的劝勉，不是我们人的鼓励，更不是我们人的逼迫和催促。主啊，盼望你自己圣灵来对我们说话，请我们回家。主耶稣，我们感谢你，叫我们晚上在这里所分享的话，主啊，能够成为每一个人的祝福，也成为我们的鼓励，叫我们愿意更多的回到你的身边，享受你家中的快乐。主啊，祝福我们晚上来到这里的每一个朋友，叫我们的心都能转向你。我们愿意告诉你，虽然我们不认识你，但是我们愿意回到你的身边。主，愿你晚上与我们同在，祝福你自己。借着圣经对我们所说的话，如此祷告，是奉主可爱的名求。Amen。我想我准备2节圣经，是弟兄告诉我，教会里的孩子们有一个这个剧的题目叫做《彩虹之约》，然后我就在那里思考，晚上跟弟兄姊妹有分享什么样的题目。那后来有这样的2节圣经出来，第1节圣经就是期间孩子们最后齐声在这里朗诵的背诵的，我们一起来读一下，这是圣经中非常有名的1节圣经，好吧？那我们一起读一下约翰福音3章16节，来，我们一起来。神爱世人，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们，阿们，叫一切信他的不至灭亡，反得永生。阿们。神爱世人，那这个世人就是我们啊。神爱世人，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我们。这个独生子就是今天我们所相信的这位耶稣基督，叫一切相信这位耶稣基督的不至灭亡，反得永生。也就是起先孩子们所表演的，其实就是这个2个小朋友问另外2个小朋友，你是不是中暑了？这个意思就是什么意思？不可能的事情，但是挪亚和他的家人相信神的话，所以简单讲，当我们相信这位主的时候，主说就不至灭亡，反得永生。所以今天我们信主的人我们在这里实在我们不是要在这里宣扬一个福利平安。我个人是从大陆来的，我觉得在北美的加拿大也好，美国也好，对不对？加拿大就是又加又拿变得很大，对不对？美国就是很美的国家。我来了之后住了1年，我也觉得是这2个地方确实很美。那我想我们不需要再介绍这个福利平安给我们身边的人。那为什么我们还要这样子来向我们身边的人传福音呢？是因为这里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不是福利平安的问题，是我们会不会灭亡，能不能得永生的问题。所以这是我们教会也愿意，真是经常愿意这样的向我们的周边的人来传扬耶稣基督的福音，叫一切信他的怎么样？不至灭亡，反得永生。感谢主。所以这是第1节圣经。那第2节圣经就是我想到孩子们的这个剧彩虹之约。对，这个约是什么呢？约其实就是一种保证，或者说是一个合同，用我们今天的话讲。但合同这个词不好，为什么呢？因为世上的合同基本上都会怎么样？ expire 不仅过去，而且还会反悔。所有的世上的保证最甜美的保证就是，我没有在教堂参加过婚礼，但是看过这些电视，对不对？2个人在那里保证，无论怎么样，这就是那个保证，就是那个约。那今天孩子们所表演的是说，神跟你我有一个约。那这个约我后来就想，我想神跟我们这个约当然圣经里面有讲旧约、新约等等。我
我就后来想到这一节圣经，以赛亚书49章15节，这里有一个特别的约，是妈妈对孩子的约，妇人对她怀中吃奶的孩子的约。所以我们把这节圣经一起读一下哈。以赛亚书49章15节，来，妇人焉能忘记她吃奶的婴孩，不连续她所生的儿子？既或有忘记的，我却不忘记你。这句话是神对旧约那个时候是以色列人，今天就是对所有的人讲，对世人讲。神对世人讲这样的话：妇人焉能忘记她吃奶的婴孩？既或有忘记的，不连续她所生的儿子。既或有忘记的，我现在还不相信。我不知道你们身边有没有这样的妈妈，会忘记自己吃奶的婴孩。我最近我在美国这一年，我见到一些家庭有一些这个整个讲就是有一点变动，这个婚姻的组成。一个姊妹，她前一次婚姻有2个孩子，那现在没有跟他在一起，她现在有新的孩子。你知道我每每看到她带着她现在孩子的时候，我们不能提这个事情，但是我深处，我非常感觉到这个姊妹里面一种莫名的一种，我相信只有妈妈懂的那种感觉。你说她虽然有了现在的孩子，她会思念她以前的2个孩子。我想所有做过妈妈的，包括我们做爸爸一样的原则。圣经讲是不会，但是既或有忘记的，什么意思？就是说在人类的这个社会现实里面，真的是会发生这样的事情，妈妈会忘记自己的孩子。那这个是因着一些家庭非常糟糕的情形出现，这个人的罪在那里显出的时候，有些妈妈她就这样子。但是神在这里说一句话，他说：“既或有忘记的，我却不忘记，我却不忘记。”所以这是神今天在圣经里面今天晚上想跟弟兄姊妹朋友分享这样的一个题目，叫做“不能忘记的爱”，不能忘却的爱。对不起我希望你慢慢会习惯我会在9点10分之前结束我可能讲会有点啰嗦，我跟你们可能其他，如果你们经常来教会可能每个弟兄为主说话的方式都不大一样。那我不知道从什么时候起，我发现我人还年纪很轻，我发现我变得很啰嗦。为什么这样呢？是因为我以前，说实话，我自己也这样觉得，弟兄们也很爱我，很爱戴我，也觉得我很会讲道。我后来慢慢的有点厌恶我自己讲道，所以你知道最好不讲道的方式是什么吗？就是你不要讲道。那不讲道又不行，你要为主说话怎么办？我后来发现唠家常，坐在一起，以非常轻松的方式说话，我发现我就不讲道了，所以我不知道今天晚上会怎么样，盼望你们慢慢的能够至少忍耐我50分钟可能会有点啰嗦，但是我盼望把我里面这个不能忘却的爱，在我里面所感动我的，到今天为止一直在我里面激励我，来相信这一位看不见摸不着，我也不知道，说实话。不知道他在哪里的这一位耶稣，我愿意这样的来爱他，也愿意跟别人来分享我从他所得着的爱。我希望晚上能够尽我所能的把这样的爱，这样一个不能忘却的爱，能够传达给今天第一次来，或者你还没有决定要信主的朋友们。盼望你跟我们一样来享受这一个不能忘却的爱。阿们。那圣经里面提到这个爱很特别。我觉得你们以前看
孩子这个表演，不知道有没有感觉？我觉得第一次看的人可能会觉得神蛮严厉，有没有这个感觉？最后门一关，那2个小朋友就进不去了，那他们就，那小孩子表演的很可爱啊，那他们真的就照着旧约，创世纪6章的记载，那7章的记载，这些人神宽容他们120年，但是最后地上只有8个人，八个人就挪亚一家进方舟，其他所有的人都在洪水里面毁灭。那某一面你看起来神好像是一个蛮严厉的神，但是这个背后说出在神借着挪亚向这个在之前120年神所宣扬的那个福音，借着挪亚所宣扬的福音，神是希望人能够回家，希望人能够回到他的面前。但是时间一到，对不起，神的爱的另外一面就是神也是有公义。神定下一个时候满了，那对不起，是怎样就是怎样。所以今天感谢主我想我们的重点不再是讲到神的公义，是在讲到今天这个日子还是神悦纳的时候，是神拯救的时候。所以今天某一面来讲，我们是盼望宣能够借着传讲这样一个神的爱，能够叫我们能够有一些的体认。那圣经里面提到这个爱非常的特别，特别是在新约的圣经里面，神讲到这个爱有一个很好的定义，叫做神就是爱。我个人很喜欢这个字，我胜过神爱世人。神就是爱，好不好？所有的人跟着我一起重复一下这4个字。好，神就是爱。再一遍来，神就是爱。然后你要问这个神是谁啊？你知道，我们会有很多的描述。圣经最简单，就说神就是爱。什么意思？就是说，神，你会说，我说这个是什么？这是讲台，这个材料，这个是什么？你会说这是什么？木头，它的质地就是木头。那你说到神是什么的时候，圣经用这样的话来描述它，神就是爱。说出这位神的构成是什么？这位神是什么组成的？神的头是什么？神的脚是什么？神的里面每一部分是什么？神的外面每一部分是什么？很简单，圣经就这样讲，神就是爱。那这个爱就是神的一个怎么讲？就是他整个的显在人的面前，他就是一个爱。我这样讲这个例子这个我姊妹今天也坐在下面。我有时候会想，我对我姊妹是谁？那你觉得我是谁？但是很难讲，马可就是爱，因为你要知道，夫妻生活中这个爱我发现有些时候很难爱。虽然我追求他的时候老说我爱你包括结婚之后我也经常说我爱你我后来在想，我姊妹会不会给我在她的感觉里面有一些的其他的定义？马可是谁呢？我自己给他想了个定义特别是这段时间，我觉得我很推荐他。我给他想个定义，马可就是脾气。马可是谁？马可就是脾气。因为我发现我最近，教会生活中很少发脾气。学校里我在大学工作当老师，我像学生像周围的同事也很少发脾气。我发现我所有的脾气基本上是冲着一个人去的，这个人是谁呢？就是我所最爱的姊妹。所以我有时候在想，我说他会不会觉得，一想马可是谁？我的丈夫是谁？我的丈夫就是脾气。为什么？因为很多时候显在他面前的是什么？就是脾气。我有时候控制不住自己，我也不知道。我说主我怎么这样子？有时候基督徒的好处就是回转比较快，但是经常爆发这个，有时候觉得自己真的很不好意思。结婚都已经8年了，这个还是会这个东西会出来，很自然，控制不住就出来了，并且往往就冲着我所最爱的他而去。那我讲这个是什么，弟兄姊妹？
为什么说马可是脾气？是因为我里面有一个东西叫什么？脾气。我外面我也会帮他做家务，我也会做很多事情，我也会关心他，我也会表示我的爱。但是我里面还有一个东西，最近这段时间特别严重，就是这脾气在我里面，然后就出来。那为什么呢？因为这个东西就在我的里面，不仅在我的里面，我要讲，我就是那个脾气。这是什么？这是那个罪人的一部分。所以我不知道你懂不懂我的意思啊？今天你很难讲一个人就是爱，你往往看到这个人，比方说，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到过人，一看这个人就是钱，一看这个人就是烟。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见过这样的人，就是你一看一接触他，跟他讲3句话，那个话里面就是钱啊，3句不离钱，是有这样子的人，就他这个人被这个东西怎么样充满，他讲什么都是钱。你今天到大陆去，这种人很容易碰到，在高铁上，在飞机上，在电梯里，你都跟他不太认识，他好像就很希望你知道他就是钱。那这是什么？这就是他被这个东西构成了。所以圣经讲神是什么的时候，朋友请听，这是圣经的话，不是你我的话。圣经讲我们的神就是爱，所以在神里面没有别的，神里面只有一个东西，叫做爱。他做什么事情，他所流露出来的是什么？就是爱的流露。所以才有这节圣经叫做神爱世人。他怎么才能爱世人？他为什么能够爱世人？他为什么可以爱世人？他为什么愿意爱世人？是因为他自己就是爱。亲爱的朋友，我不知道今天这样我来发表的时候，你对神有没有一种的领会？对不起，今天我们在教堂里面有十字架，你到庙里面去有他们的神，我相信我们很多中国人信主之前都是相信那个神，那个神到底对你是什么？对你我是什么？我相信绝对不会把那个神叫做神就是爱。但是今天圣经对我们这位神的发表很简单，我们再说一遍好不好？亲爱的朋友，跟我们弟兄姊妹一起来啊！神是什么？神就是爱。神就是爱。我盼望这是今天我晚上我想讲的第一句话，盼望你里面会有这样的印象。当别人听到人要向你传福音，告诉你这个耶稣的时候，你应该有反应啊！这是圣经的话，神就是爱。那接下来你很快就会有一个疑惑，对不起，弟兄，你讲半天，我好像感受不到神的爱。有没有人有这样的疑问？你们老讲神就是爱，对不起，我感受不到神的爱，或者说我不知道怎么来去 experience 经历神对我是爱。好像对一个信耶稣的人，知道、认识、经历神是爱很容易。对于我，好像我还没有信主，我怎么知道神是爱？我没有感觉。那允许我稍微简短一点，无论你有没有听过这个福音，我稍微简短的讲一点这个圣经的那段的故事，就是神创造人之后，神创造了亚当和夏娃之后，就把亚当、夏娃放在那个伊甸园。那个伊甸园是一个人生活工作的所在，也是与神同在的所在。那神很简单，就是赐福给人各种的食物，叫人在那里生活。但是那个时候人里面有一个东西还没有进来，就是神的生命还没有进到人的里面，就像一个杯子创造出来了，瓶子创造出来了，但里面没有水装在里面一样。所以亚当夏娃那个时候是什么呢？就是一个空的瓶子，但是里面没有装水，所以它还是一个 empty， 它是一个空的。那这样子一个瓶子在那里，神原先是希望人能够接受神。神创造人的时候是希望人能够接受神做人的生命，把水装进来，这个瓶子就有意义，有它的价值，有它存在的这个价值所在，就是装这个水。但是在那个时候，对不起，神的对面还有一个人，这个人叫做撒旦。这是宇宙中，我们今天先不讨论这个问题啊，有机会你们到教会生活中来跟
论。我们相信宇宙中有神，我们相信宇宙中也有神的对头，叫做撒旦。那这个撒旦简单讲呢，他不会创造人，他有一个本事，就是要来破坏、偷，他做小偷，来把这个神所创造的人偷去。他怎么偷呢？请听，就像现在大陆很多这种现象，就是我称这个词啊，我不知道，如果你身边有这样的人，对不起，我不是刻意这样讲，人贩子，特别是拐卖小孩子的人贩子。那大陆这个事情很严重。那你知道人贩子，有些人贩子就是很明显的，就是把人抢走，把小孩子抢走。但更多的人贩子是怎么样？他是来骗小孩子。小孩子在失去爸爸妈妈保护的时候，就像人亚当夏娃还没有接受神做生命之前，他还没有太多判断力的时候，撒旦就进来了。撒旦说：“哎，夏娃，神岂是真说不让你们吃那个树上的果子吗？”哎，夏娃就跟撒旦对上话了。神好像是说了，不让我们吃，免得我们死。神好像有这样的话。然后撒旦就继续对他对话。哎呀，这个你们不一定会死的啦。就是说，简单一点讲，就是神希望。对不起，我需要把这个衣服。神，他说神没有真的是这样子。神只是怕你们吃了那个果子之后，怕你们变得跟神一样聪明。我再说这两句话啊，撒旦跟夏娃讲两句话。第一，神真的这样说吗？哎呀，你们不一定啦。你有没有发现，跟人贩子很像？哎呀，我是你爸爸的同事啊，你不认识我，不一定啊。我以前见过你啊。哦，怎么样？你看。撒旦他是怎么样来进到人的中间？他是把人这样欺骗走。那欺骗走了之后，对不起，那就是后面圣经里面所记载非常，我们今天觉得很可惜，但是事实就这样发生了。夏娃接受了撒旦的提议，吃了那个不该吃的善恶知识树的果子。那个一吃进来，简单讲，圣经里讲的罪就进到人的里面。这个罪进来了，死也进来。之前我讲的，我里面为什么会有脾气？亲爱的朋友，我不知道你有没有，我里面为什么会有那么多脾气？你知道这个从哪里来？就是从那个罪来。那个罪进到我的里面，我爸爸妈妈没有教我，我妈妈还反复劝我要爱我的妻子。那我不知道这个脾气就这样子就出来了。为什么？因为这个罪在那一天进到亚当夏娃的里面，也进到了你我的里面。这是你不可以否认的。你养孩子的过程中，你没有教他坏，所有的孩子都知道坏，都知道知识，都知道怎么样把他的脾气插到别人的衣服上。有这样的小孩子，有了脾气不插自己身上，坐在火车上，他也不插妈妈身上，他就把脾气插到旁边那个不认识的人的衣服上。哇！我说主啊，这真的是谁从哪里来的？这就是人的罪。罪进来，但是弟兄姊妹，这还不可怕，最可怕的，当罪进来的时候，亚当夏娃就离开神的地，就像所有被拐走的小孩子，他离开父母的面。一个孩子5、6岁、7、8岁被拐走，他可能会有记忆。亲爱的朋友，你想想，如果一个2岁的孩子被拐走，他放到一个新的家庭。那个家庭可能是会非常的好，父母也会非常的爱他。你今天能想象，这个孩子他能知道我自己还有另外一对父母吗？他有没有这个能力？除非后来的父母告诉他，如果没有人告诉他，他不知道他自己原先还有父母。就像亲爱的弟兄姊妹、亲爱的朋友，你我在没有信耶稣之前，我们不知道神爱我们不知道我们有这样的一位父亲，我们不知道在神那里，神说我有
能忘却的爱。回来讲，就像那个小孩子一样，当小孩子在很小的时候，弱势，后面听得见吗？听得见，其实听得见。听了，对。我没有困。说法。好啦，我们不管这些啊，我后面弟兄姊妹听得见吗？可以。可以哈，就勉强一下。你知道这就是人贩子经常搞破坏。传福音的时候，你知道撒旦就喜欢搞破坏。这就是人贩子干的事情，因为他不希望所有的孩子知道自己还有父母。是。好啦，那当亚当的离开神的时候，圣经里面，如果你就有机会来教会，好好跟弟兄姊妹读圣经，你会发现很奇妙。圣经记载，亚当和夏娃离最近来的第一个反应，圣经在那里记载，他们是躲避神的面。就是他们跟神之间产生了一个不可弥补、不可逾越的一个障碍，一个鸿沟。那这个，就今天来讲，这个东西一直在。这就是你有没有发现？弟兄姊妹，我想你有可能我有这个经历。如果经常传福音啊，你有没有发现跟人讲什么都很容易？一传福音啊，你会激起人里面那个对着神的莫名的那个记恨。我们在中国经常这样碰到。你跟他讲什么，他都不会，至少不会厌恶你。你如果跟他讲耶稣哦，他会骂你。特别是在农村里面，我不知道，我说这神也没欠你什么呀？你知道神是谁吗？你都不认识他，为什么我们一跟你讲耶稣，好像主耶稣欠你10万块钱似的？你知道这是什么？这就是人离开神的时候，人跟神没有办法沟通，人没有办法再有能力回到神的面前。就像一个被拐走的孩子，他没有能力，再怎么样，他若是他不知道，就是他知道自己的父母还有另外的父母。一般来说，孩子是没有能力再去找自己的父母。我不知道你们在北美有没有看那个，好像是前年还是去年有那个中国有放2部电影，一部是那个刘德华演的，去找他一直找那个他自己的儿子啊，到最后还是没有找到，但是帮助另外一个孩子找到了他自己的父母，对不对？然后另外一部是那个赵薇和黄渤是吧演的，我想你们有一些人看过。我自己看过那2部电影，我很感动。就是你在那里看的时候，你就发现一个特点，孩子不知道，孩子特别是那个赵薇演的那个，赵薇就是他后来的妈妈，王勃就是他原先生他的那个，就是生父。当王勃在那里找，就是他后来这个孩子就被拐走之后，就爸爸王勃就是他整个人就变了一个人生，他开始寻找他自己的孩子，但自己的孩子就跟着赵薇了，他就以为自己和另外还有个妹妹，就是以为是这个家庭，他就这样生活，但是爸爸一直在找他。我还记得那个片段，有一个片段就是王勃他发一个视频，就寻找自己的儿子。他说，如果有人收养了我的孩子，他说，请你不要给他吃桃子，因为桃子会叫他过敏。哇！我看到那个时候，我里面有一种的感动啊，就是一种爸爸对孩子的爱。孩子离开了，孩子也不可能自己再回到爸爸身边，但是爸爸一直在寻找这个孩子，并且他对孩子的那种爱，就是那句话，他不能吃桃子，因为桃子会叫他过敏。所以当我有一段时间来读圣经的时候，我就想到这样的一个画面，我就问说，为什么很多人不愿意信这位神？为什么很多人很难接受这个信仰，很难接受神就是爱，很难接受今天神是把这位耶稣基督赐给我们，叫我们来接着信耶稣基督，能够重新得到神的爱。
后来当我把这两幅图画放在一起的时候，亚当夏娃离开神的面，一些被拐的孩子怎样离开父母的面。我里面有这样的一个灵感，我说主啊，是，今天我们没有能力来回到你的面前，我们甚至不知道我们自己还有父母。就像亲爱的朋友，在我们没有信主之前，我们也是一样，我们不知道宇宙中有一位神，这一位神他就是爱，而这一个爱一直在他的里面，你可以不知道他的爱还在，你可以拒绝他的爱。当人跟你讲耶稣的时候，你觉得太可笑了，太可耻，没有这回事。你可以对他有任何的反应，但是你不要忘记，神向着你的爱是不会改变的。所以圣经里面记载，当亚当夏娃躲避神的面的时候，是我们的神先来寻找亚当和夏娃。我太喜欢那节圣经，天起了阳分，耶和华神在园子中行走，对人说：“人啊，你在哪里？你在哪里？”我太喜欢那节圣经，我觉得这就是神那不能忘记的爱。那一刻，亚当夏娃觉得害怕，他觉得罪进来了，他觉得他有很多的问题，他没有一点的感觉要去重新来寻找这位神，但是在神里面，神有这样的一个不能忘记的爱，所以我们的神迈出第一步，先来找亚当夏娃。在那种的情形里面，他还对亚当夏娃说：“你在哪里？”亲爱的朋友，今天晚上，我盼望你第一个所知道的，神就是爱。我盼望你第二句能听到神这样向着你的一个呼声：“人啊，你在哪里？”你不要说啊，我在加拿大，好，我在美国，我在上班，我在学校里，我在生活，我在生孩子，我在工作。我想每一个人，今天你到教会中来，教会有提供这样的机会，叫你安静的能够思想一下。我相信下面有很多白发苍苍的长辈哦。当我们退休之后，当我们养育孩子，无论孩子成功与否，无论孩子孝顺与否，我相信到最后我们都会面对这样的一个问题，就是要问自己：我到底在哪里？这个世界到底是不是就是我这样活着就好了，我这样奋斗就好了，我生儿养女就好了。我是一个很年幼的人，我今天没有资格来讲这样的话，但是我深处作为一个基督徒，照着圣经，照着神所给我的爱，我自己所体验到那一点点的爱，我愿意讲这样的话。朋友，请听，这是神界的教会对你说的话。你在哪里？你要知道，你现在所在的这个地位是有问题的。你现在所处的这个地位不是一个正确的地位，你正确的地位是在你那个家里，但是这个家是撒旦把你我骗走了，我们没有能力再回到那个家里面，我们没有这样的能力，没有这样的可能。这就是今天为什么人不可能去找到神，即使找到神，也找到各种各样。人类今天5、6千年的历史里面，人找出各种各样的神，并且很多的神是为人服务的神，是人迷信他，希望他拜拜他，求祝福的神，不祝福拉倒，我拜另外一个神。今天是人发明的神，不是真正的神。亲爱的朋友，今天我们所告诉你的这一位神，这位耶稣基督，他是一直爱你我的神，无论你在哪里。圣经里面有另外一个故事，也是我们在传福音的时候经常会用到的，就是我们都知道那个浪子的比喻。圣经对那一段的描述可以堪称是非常的经典。我建议，如果你没有读过圣经，没有读过那一段，你可以来教会，来弟兄姊妹中间一起来读这些圣经。那段圣经简单讲一个故事，就是讲神耶稣到地上来，在犹太人中做了很多很多的事，医治拯救很多的人，但是很多人还是不愿意接受他。
耶稣后来就讲一个比喻，他说一个父亲有2个孩子，小儿子相对不是很听话，很顽皮，他对爸爸说：“爸爸，我该有的家业，你反正以后要分给我的，我现在就想要，请你把属于我的家业现在就给我。”那爸爸就给他，给了他之后，圣经记载，这个孩子就带着爸爸分给他的家业到远方去了。这个远方就是我们前讲的，就我们人离开神，是我们人因着撒旦欺骗我们、诱骗我们，罪进到我们的里面，我们就离开神。所以那个儿子就离开自己的父亲，圣经讲就说往远方去了，去干什么？在那里任意挥霍，就是把爸爸所给他所有的这些家业任意挥霍。圣经还有一个词叫做浪费资产，就是简单讲，就是他把他爸爸给他的所有的都用光，浪费光。我想不要展开太多啊。其实今天你我在地上的时光，对不起，我暂且这样讲，神给每个人有日子，可能是80岁，可能是100岁，也有可能是30岁。每个人的日子都不一样，你我都不知道我们的日子是多少，但是我们希望自己长一点，但都总有个日子。神给我们的日子，就像爸爸给这个孩子的产业一样。但是圣经的描述是，这个孩子到远方去，任意挥霍，浪费资产。我不知道亲爱的朋友，我这样讲，可能你不一定认同。你知道，你我有一个老弟兄，是打过仗的老革命，我还不能叫他老弟兄，因为他现在还没有受刑。老人，我们去看他，他就跟我们讲他的光荣历史。然后我们说，老伯伯，你应该信耶稣，你看你的爱人阿姨也信耶稣了，你也应该信耶稣。他就讲他的这个革命历史，他觉得我信不了啊，这个我从年轻受的教育就是那个教育啊，我怎么可能相信呢？他还觉得他还没有浪费完，他还觉得他的资产还很丰富，我们经常去看他，他就讲再等等，我会来的，我会来的，意思就是说我还没用光啊。1个月前，我们突然接到电话，突然中风，进医院。我们都很吃惊啊！去看他的时候还很好，活蹦乱跳，还给我们讲革命故事啊。突然进医院，那到后来我们去医院看他的时候，哇，我发现变了个人。我们跟他讲什么，他都阿门；我们跟他讲什么，他都接受。他说我出了院我就去受尽。我发现有时候人真的很奇妙他怎么觉得他自己资产还很多？他觉得我还没有用完，但是当那一天当他这个病突然临到他的时候，他没有意料到他会得这个病啊。当这个病来的时候，就圣经里讲的，这个人就开始穷困起来，他开始觉得饥饿，他里面觉得缺少一些东西。其实他缺少的不是爸爸给他的财产，他缺少什么？他是不是圣经讲的小孩子，他就把爸爸给他的全都浪费掉了，所以他后面就穷困起来。穷困的意思就是他缺乏了，他缺乏的是爸爸给他的东西吗？不是，他缺乏的是他离开了他的爸爸。所以到后来，圣经记载很奇妙，当这一个孩子，当他后来到一个地步，他去放猪，他去投靠那一代的一个人，那个人叫他去放猪。圣经记载，他想去吃那个猪所吃的豆荚来充自己的饥饿，却没有人敢给他。我到今天还是不懂这句话的意思。他放猪，不是他喂猪吗？那为什么他连豆荚都不能吃？他不就吃就好了？是他去放猪他去喂猪，那他喂自己也可以吗？我不知道你们对这些事情什么理解？我到今天我还没有答案。圣经是这么讲的，他连豆荚充饥都没有。这句话什么意思？我承认我还很年幼，我才34岁，我还不大懂这句话的意思。但我想
大概就是这个，当一个人到这种困境的时候，他知道，他不是说吃这个豆荚的问题，他里面深处已经开始知道，我的人生不是吃什么的问题，不是用什么的问题，我吃什么都不能叫我满足，因为我里面失去了那个神圣的爱。我离开父亲，我远离父亲，我离开家，不是我用什么的问题，是我离开了这样的一个父亲的爱。我现在在这个不健康、不正常的这样的一个光景里面。所以圣经后面记载，他有一天，他醒悟过来。那个醒悟啊，你如果仔细去读圣经的原文，这个醒悟，他英文是他说 ，He come into himself， 他回到他的什么自己里面。我跟我姊妹懂希腊文，我不懂，所以她是我的希腊文老师。我就问他，到底 come into himself 到底是什么意思？我姊妹还不够厉害，她没有给我答案，所以我自己只能自己去寻求。圣经翻译是他醒悟过来，但是原文不是醒悟，是说他来到他自己的 himself。说出什么？这个 himself 就是我们里面很深处的部分。所以，亲爱的朋友，今天你来听福音，我们不是要告诉你外面的这些东西，我们要告诉你，你要 come into yourself， 就是你 inner space， 你的最里面，最里面，我想你我都可以做见证。今天在加拿大，又加又拿又大，这个东西不会叫你我满足。就像我在北京，我在高校里面当老师。发一篇的 paper， 一篇的 paper， 再接着一篇的 paper， 哪一个的项目，一个的项目，我自己可以见证，我身边看着那么多的老师、院士，可以做这样的见证，没有一个人会满足，没有一个人会用这些外面的东西，即使是父亲给他最大的资产，还是最后最糟糕的这个豆荚，这些东西都不能叫他的里面得着满足。只有一个东西可以叫人满足，就是我们今天晚上所讲的那一个神。父亲的爱，亲爱的弟兄姊妹朋友，圣经后面就很清楚的记载，当他回到他自己里面的时候，他想到他说：“哎呀，我还有一个爸爸。”我读的那段时间就可以读给你听。他说他醒悟过来就说：“我父亲。”他第一个字前面几个字他就说：“我父亲。”什么意思？他这么多年离开家，他没有想到他有父亲，他只想到他要用那些东西，以为那些东西就会叫他满足。就像今天你我在地上，我们生活、工作、养育儿女、赚钱，我们没有想过我们还有我父亲。所以今天你来到教会中，感谢主，教会代表神要来告诉你，朋友，你还有个父亲，你里面要有感觉，我父亲。他说：“我父亲有多少的雇工，家里口粮有余，我倒在这里饿死了。”他想到他的父亲，他想到他父亲，他就有个行动。圣经讲，他就起来到他父亲那里去。我觉得这节圣经也很甜美，就是说，今天在神里面，亲爱的朋友，神希望你回家，但是回家的路，对不起。神不会替你走，今天带你来的人也不会替你走，回家的路需要我们自己走。我们要告诉主，主啊，我愿意回家，我愿意相信。你不需要做太多事，你就回去就好了。圣经就这么记载，他就回家。他回家的时候，他自己做很多思想工作。我该怎么跟我老爸交代啊？我该怎么说呀？我实在不好意思回去啊，这没脸啊。他想做很多的准备，这就是很多信耶稣的人，准备信耶稣的人就会有一个特点，就是总想，哎呀，等一等吧，啊，我们老家就有这样子的弟兄姊妹信徒之间，哎，等我有一天啊，这个，对不起啊，我讲这个话，对不起，请你们听懂啊，在我们老家那个时候比较传统，我们都比较传统，我们老家就觉得打麻将。赌博不是一个很好的事啊，所以很多人就会，我们劝很多人要信耶稣啊，
然后他就说：“哎呀，等我有一天不赌了啊，麻将不打了，我就跟你们信耶稣啊。”他好像里面知道一个东西，我好像不大对哦。你们基督徒不打麻将啊，你们基督徒这个也不那个啊。他里面好像有点知道。很多人我们信主的过程中都有这个问题。哎呀，我跟你们先读几遍圣经，我再信吧。啊，我跟你们聚会哦，我多了解一点，我再信吧。感觉自己还很认真、很负责。其实你知道，就像那个儿子一样，他回去的路上，他一直在做思想斗争，怎么跟爸爸讲？亲爱的朋友，你去读那段圣经，后面的话会叫你感动。当他回家的时候，圣经记载，他的爸爸在那里等他。他的爸爸在那里等他，他没有打电报回家，他也没有发微信回家。我要问你，他的爸爸在那里等他。我读给你们听这些圣经。他于是起来往他父亲那里去，乡里还远。他父亲看见，就动了慈心，跑去抱着他的颈项，连连与他亲嘴。圣经这样讲，他父亲看见。我不知道，对不起，我今天还没有太多做爸爸的经验，我还很难进到爸爸的感觉里。圣经讲他父亲看见，你闭上眼睛去想那幅图画，很遥远的地方，儿子走过来，他父亲在那里，他说乡里还甚远，他父亲看见，他父亲真的看见吗？乡里还远，他父亲怎么看见？这个看见就说出他爸爸每一天都在等他，从他离家出走的那一天，爸爸一直在等他。就像我之前讲的，被人贩子拐走的孩子，孩子可以不知道父母，忘记父母，爸爸妈妈没有一天不会想到这孩子，爸爸妈妈没有一天不会出一个代价去寻找这个孩子。感谢主，这个爸爸在那里远远的看见，他跑过去，抱着他儿子的颈项，连连与他亲嘴。在孩子还没有讲任何话之前，父亲把他里面那个爱，那个一直在他里面不能忘记的爱，在那一刻向孩子表示出来。儿子，我在这里等你回家。爸爸没有任何的准备，但儿子自己他悔改，他说：“爸爸，我得罪了天，我也得罪了你。”这就是今天我们信主的时候，对不起，我们要向主悔改，告诉主啊，我以前不认识你，我也不知道你，我愿意今天向你悔改。好了 ，That's all。爸爸说：“好，你只要愿意回家，什么问题都没有。”所以爸爸就把家里所有一切准备好了，把他上好的袍子，把那个戒指，把那个鞋子都拿出来，肥牛肚宰了，就来欢迎自己的儿子回家，就表示爸爸那些东西都是准备好的，随时准备儿子回来。亲爱的朋友，你要知道，今天神也是这样，神已经准备好了，神准备了一个最大的一个准备，就是神把他的独生子赐给我们。这个独生子就是耶稣基督。神用，如果你以后到教会生活来，慢慢读圣经，神是花整个旧约的历史一次一次，神希望来寻找人，但是人因着罪，人没有办法，因着撒旦的阻扰，人没有办法真正回到神的面前。神最后没有办法，神做了一件事情，神说：“我自己成为一个人。”来寻找拯救世上的人，所以感谢主，2000年前主耶稣来了，主耶稣就是神自己到地上来寻找你我这些迷失的人、迷失的羊。主耶稣来呼召我们，人啊，来，
跟从我。今天，亲爱的朋友，你到教会来，我们教会要代表主来向你发出这样的呼召，来回家。爸爸已经都准备好，袍子准备好了，戒指准备好了，鞋子准备好了，肥牛都准备好了，不需要你做什么，你只要愿意回家就可以。亲爱的朋友，亲爱的弟兄姊妹，我想我的时间差不多已经到这里，不啰里啰嗦。题目只有这一个，神里面有那个不能忘记的爱。焉有妇人忘记吃奶的婴孩？神说，既或有忘记的。有时候妈妈，我相信，可能人世间真有忘记，但是神说，我总不忘记你。亲爱的朋友，无论你今天在哪里，盼望你能听见今天晚上这样，这不是我们人的话，今天是这位神要借着教会来对你说话。这也就是你想仔细想一想，你为什么大家逃来逃去都逃不出那个神的，我不知道该怎么形容。你可能在中国就听过福音，到了加拿大来，你的同事、你的朋友、你的同学、你的邻居，甚至是在马路上不认识的一个人，来告诉你你要信耶稣。有时候我们基督徒真的是脑子有问题，费老大劲总要去告诉人你要信耶稣。我有时候也问自己，主啊，我们这肯定是脑子有一根筋有问题，否则我们基督徒不会这样子。今天晚上不好去，这叫什么大统发是吧？统大吧，大统华。我来多伦多2次，都听说这个很大很好，大统华是吧？你看我们为什么不去大统华逛一逛？我们坐在这里干什么？这么冷的天，这么不好的天气，来这里干什么？你为什么总是会遇见有一些好像脑子有问题的人，要告诉你，朋友，请你信耶稣。为什么会这样？答案就在这里，朋友，是因为神有那个不能忘却的爱。只要你不回家，神要一直的来寻找你。人呐，你在哪里？所以盼望今天晚上是我们每一个朋友回家的日子。你可以不要管你自己情形如何，不要管你自己现在有没有 ready， 你要告诉这位主，就像我们基督徒来祷告一样，主啊，我愿意回家，我愿意回到你的怀抱，我愿意享受那个原本我就应该享受的这样的一个父的爱、父的快乐。愿主祝福我们，盼望你个人的时候，你也事事可以跟这位神祷告，就像我写祷告的，你可以叫他神，你可以叫他主耶稣，你可以叫他爸爸，都可以。你跟他自己讲，什么话都可以讲。儿子跟爸爸是没有什么话可以不讲的。愿主祝福我们每一位。